室内风机的这么一个控制电路。我们首先看一下什么叫做 PG 电机，也就是说呢，我们平时所说的这个室内风机。这个室内风机呢，和我们别的这个交流的异步电动机呢有点不同。它这个在这个风机这个内部呢，它集成了这么一个霍尔的元件。我找出我们的笔来。就说呢，我们这个电机呢，每转一周呢，它那个内部的这个霍尔元件呢，会输出一个或者几个这个脉冲信号。这个呢，要根据我们这个电机的型号不同呢，它输出的这个脉冲呢也是不一样的。这个生产厂家呢，一般呢会告诉我们，作为我们维修人员来说嘛，你如果说怀疑这个电机坏的话呢，找个原型号的呢，把它换上了就 OK 了。但是对我们这个编程人员来说呢，也就是说呢，对我们这个空调的设计人员来说呢，你需要知道它转一圈输出几个脉冲，要不然的话呢，你没办法呢来测出它这个转速是多少。当我们这个电机呢转得越快的时候呢，它输出的这个方波脉冲的频率呢也就越高，越慢的时候呢，它输出的这个频率呢就比较低。我们正是根据这个方波这个频率的大小呢，就可以呢测量出这个风机的转速呢是多少。现在呢，我们看一下这个风机驱动电路这一块。刚才呢给大家讲了一下这个 PG 电机的工作原理，大家都知道了。这个 PG 电机呢给我们引出了两组线，一组呢是接电源的，另一组呢是接负反馈的。要让我们这个风机呢进行转动起来呢，我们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电路，叫做过零检测。不知道大家听没听说这个过零检测？为啥要用这个电路呢？很多老师呢可能讲的呢都不是很明白，在这呢我给大家说一下吧。用这个过零检测这个电路呢，它有这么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啥呢？我们要想知道第一个原因呢，首先呢，我们得知道这个交流电它的波形图是个怎么样的呢？下面呢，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我们用的这个220的电，它这个波形图是个啥样子的。咱们看一下啊，我打开仿真软件，大家看到这个下边这个应该是这个红色的吧，紫红色的，我给大家调一下啊，这个。下面这个呢，就是我们交流电，大家看到红色的，就是我们家里用的这个220的交流电，它的这个波形图。为啥要让大家看这个波形图呢？有很多朋友呢，可能刚刚接触空调，不知道这个交流电它的波形是个什么样子的。我给大家分析分析。其实呢，我们这个交流电呢，它是随着时间的变化而变化的。来看一下，当我先停止一下吧。你看，它是随着我们时间的变化而变化的。你看，刚开始的时候呢，我们的电压呢是0伏。你看，随着时间变化，我们的电压呢逐渐升高。这时候呢达到最高点，然后呢，随着时间的变化呢，它开始下降。这地方呢又到0点了。这个绿线呢，大家可以看到是一个0点。过完0点之后呢，它接着呢下降到它负的最大，然后呢随着时间的变化它再上升，这样呢完成了它一个周期。它一个周期呢也就是上下这2个半圆，这是它的一个周期。我们过零检测呢主要是检测哪一点呢？就是这个过零点，就是这个电压过0伏的这个点。为啥要检测这个点呢？第一个原因是因为我们在0点的时候呢，你如果说要是驱动我们这个风机进行工作的话呢，它没有意义。为啥没有意义呢？就是因为我们这个
加到风机上零伏给不加是一样，所以说呢，在零点的时候呢，我们没有必要呢让风机呢进行工作。这是我们过零检测的第一个意义。第二个意义呢，大家可以思考一下，什么时候让我们的风机呢开始转动啊？这个地方你得有个起始信号，是不是啊？你比如说，咱看奥运会那个100米飞人大战，也就是说这个100米啊，比赛，这个起跑的时候怎么起跑呢？什么时候开始跑呢？你得有信号，是吧？那边哐枪一响，这边就开始跑了。我们在设计这个空调的时候呢，什么时候给风机进行送电呢？就是过了这个过零点之后，我们就开始给风机送电了。这时候呢，也是一个原因，也是我们用到这个过零检测的另外一个原因。如果说我们这个电路板呢，如果检测不了这个过零信号的时候呢，它不知道何时呢给我们这个风机送电。所以说呢，我们这个过零检测这一块电路出现了问题之后呢，我们的风机呢是转动不起来的。既然过零检测电路那么重要，我们看一下它的工作原理是个怎么样的呢？其实呢，过零检测的工作原理呢也是蛮简单的。你看这一块呢，就是过零检测的这么一个工作原理。它呢就接了这么一个3极管，这个3极管呢，接了2个风压电阻，这地方呢接了一个上拉电阻。大家一定要明白这个地方出来的波形是个什么样子的。这个地方出来这个波形，根据我们前面的这个最小系统的分析呢，这个地方出来这个波形是个啥样的呢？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地方出来这个波形呢，就是这个黄色的这个波形，就是这个黄色的。我把这个可下呢稍微拉一下，就是这个黄色的波形。为啥是个黄色的波形呢？你看，它是把我们这个正弦波呢，它的负半周呢给它翻上面去了，所以说呢就成了这么一个黄色的波形。可能呢有很多的朋友呢不知道我们这个波形是怎么产生的，我再带领大家呢分析一下。假如我们这个220的电，这个变压器的假如上端是正，下端是负的话呢，它感应出来呢下端是正，上端是负。这样的话呢，我们这两个二极管呢就导通。这样的话呢，我们这半周呢就过来了。当我们这半周过来之后，下半周呢它变成下边是正，上边是负了。所以说呢，这两个二极管呢，第一和第三这两个二极管呢就导通。这样的话呢，它这负半周呢又加这儿了，两个负半周一加，就成了我们现在的这么一个波形，就是黄色的这个波形。这个黄色这个波形之后呢，它并没有经过滤波。你看这地方还搁了这么一个二极管进行把它隔离起来，所以说呢没经过这么个滤波，所以说呢就产生这么一个波形。产生这么一个波形之后呢，它这个最低点呢就是0伏。大家能知道这一点呢就好了。最低点是0伏呢，在0伏的时候呢，我们这一点呢它是0伏，所以说呢这个三极管呢它是不导通的。也就是说在过零点的附近的时候呢，这地方呢是0伏。大家都知道我们这个三极管如果说要想导通的话呢，必须它的基极和发射极，也就是说基极的电压呢比发射极呢大0.7伏左右的时候呢，这个三极管呢才能导通。也就是说呢，在我们这个过零点的时候呢，这个地方呢这个三极管呢是不导通的。不导通上面接5伏，这个点的电压呢，你看我指的这个电压呢就是高电平，也就是说5伏。你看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测出来这个波形是个，大家就明白了。你看大家可以看到吧，在这个过零点附近，你看这个0点附近呢它是不导通的，此时呢它输出的呢是一个高电平。随着我们时间的变化呢，你看我们这个波形呢逐渐的在我们这个整出这个电压呢在逐渐的呢进行升高。你看是不是在升高？
当它大于 0.7 的时候呢，这个三极管呢它就导通了。当它导通之后呢，这地方呢就相当于一个开关，呢进行闭合了。此时呢，这一点呢，我鼠标指的这一点呢，就相当于接地了。相当于接地之后呢，它就输出呢是低电平。你看这地方呢就变成低电平了。随着我们电压呢逐渐升高到最高值，它一直呢在导通。随着电压的下降到这个该点呢下降到 0.7 伏以下，你看下降到 0.7 伏以下，这个三极管呢它又截止了。当截止之后呢，它这个地方呢开关呢相当于断开，这时候呢它又输出高电平。你看它又输出高电平，可见呢在我们每个过零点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地方我鼠标指的这个地方呢就会输出这么一个高电平的这么一个脉冲。大家知道什么叫脉冲吗？就是有高有低，这样的呢就叫脉冲。我们常说呢就是 PWM 波。我们单电机检测到有这么一个高电平的时候呢，就说明呢我们的过零点呢到了我们这个220交流电的这个过零点。过了这个过零点之后呢，我们这个风机呢我们这个风机的控制引脚呢就会发出这个驱动信号，让我们的风机呢进行旋转起来。什么时候停止呢？就让下一个过零点的时候呢，到这个位置，下一个过零点之前呢我们送风机的这么一个脉冲呢就结束了。再来一个过零点，我们接着呢再向风机发送这个信号。它是呢根据我们这一个半圆的根据这一个半圆呢来输出我们这个控制信号的。大家能不能明白？这个过零检测呢就是这一块。这个过零检测呢，如果说你检测不了这个过零点的时候呢，我们这个风机的驱动信号呢是没办法发出的，它不知道何时发出，因为我们只有检测到这个过零点之后呢，我们才发出这个驱动信号。如果说检测不了这个过零点的话呢，你这个驱动信号呢永远不能发生。所以说呢，我们这个风机呢它不会旋转。当在实际维修空调的时候呢有的时候呢会报这个过零检测故障。当你碰到这个过零检测故障的时候呢，你就要查你这个原理图的这一块。好了，我们下面呢给大家分析一下我们实际的空调的这个过零检测电路。大家可以看到了吧，这就是我们实际的这个空调的过零检测电路。我拿个笔吧。这个呢就是我们实际的这个过零检测电路。你看这地方用了一个三极管，这地方呢用了你看2103 2104这两个电阻呢进行给这个三极管的机极呢进行分压。这地方出来这个波形呢也是这个样子的，两个半圆，我画的呢不是很标准。你看这个半圆呢是从0伏开始逐渐上升的。你看在0伏的时候呢，这个三极管呢是不导通的，此时呢它会输出一个过零信号，也就是说一个高电平。这个高电平呢通过这个 R101 G103 这个电路板上标的 G 的呢就是我们电路板上的一个跳线。你看最终加到哪里了？我们顺着这个电路图呢找一下，你看最终呢加到我们你看过零检测这个引脚上了。也就是说呢，我们检测这个过零检测的时候呢，过零检测电路好坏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呢用示波器呢卡到这个三极管它这个机极，看它有没有这种脉冲。你像就是有没有这种脉冲。如果说有这种脉冲的话呢，说明呢我们的过零检测呢是正常的。如果说你在这个点呢，如果说有脉冲，到了这个点你这去卡的时候呢，也就是说这个点去卡的时候呢，它没有脉冲了，那哪坏了呢？就是中间的这一些线流，中间的这一些线流元器件坏掉了。你比如说2101开路，
或 G103 开路，都会呢导致我们这地方呢有过零检测的脉冲，而到了这个位置呢，它就没有过零检测的脉冲了。没有这个过零检测呢，我们这个风机呢，它就没办法呢进行转动了。为啥呢？因为我们得不到这个过零点的话呢，我们这个风机呢驱动呢是没有办法呢，驱动信号呢是没有办法发出的。所以说呢，这个过零检测呢，在我们电路当中呢，它起到的这个作用呢还是比较大的。这过零检测呢，检修起来呢也比较方便。如果说你有示波器的话呢，你可以呢掐一下它的波形。下面呢，我给大家呢用示波器呢，演示一下，看一下这个过零检测它输出这个波形是个怎么样的呢？我们掐的位置呢，就是掐到这个三极管它这个 C 极上面了，也就是说呢，它这个继电极上面了。我们掐一掐这地方呢，有没有波形？如果说这点有波形的话呢，那我们呢就掐这个引脚这地方。如果说引脚没有波形的话呢，就它之间这个限制元件损坏了。如果说有波形的话呢，那我们这个空调呢还报过零检测故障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 CPU 呢进行坏掉了。如果该点呢没有的话呢，你就掐这地方的波形。这地方出来这个波形呢，就是这个样子的。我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这种黄色的这种波形。如果说该点呢，也就是说这一点呢没有这种波形的话呢，你重点呢要查这几个整流的这么几个二极管，或者说你那个变压器呢，开路了。如果说我红色这地方呢没有这个波形的话呢，你可以量一下你的变压器有没有输出。如果变压器呢，有输出的话呢，你就找这几个二极管就行了。如果这点有波形的话呢，你掐这地方，这地方有没有波形？如果说就是这个地方有没有波形？如果说这地方有波形的话呢，这地方没有波形，就是我们这个三极管呢，坏掉了。下面呢，我给大家呢用示波器呢，看一下我们这个用示波器呢，看一下我们这个过零检测它的波形和我们用虚拟元件做出来这个波形呢是不是一样的？大家稍微等一下，我把我的这个示波器呢掐上了，给大家看一下啊，给大家演示一下。我给大家用手机照一下卡到哪个位置，好不好？
这下面呢就是一个电脑板，大家可能呢看不大清楚，因为电脑板呢有点小，是个小挂机上的。我把那个负极呢直接掐到地上了，大家都会找地。如果说你找不着的话呢，你掐哪呢？你就掐到那个7805那个中间的那个引脚行了。我把这个输出呢掐到了这个三极管，大家可能看不大清楚，我可得稍微挪一挪，我大家用手机照照吧。就是掐到那个三极管，你看到那个三极管了吗？那个三极管的那个，大家能看到那个小的三极管吧？掐到三极管的基极上面了。哎呀，光线太暗了，看不大清楚。就是掐到这个三极管的基极上面。就是掐到这个三极管的基极上面了，大家现在能看清楚吧？然后呢，把这个黑的呢掐到地上，我把这个地呢直接掐到这个7805的这个中间这个地方了，也就是说它的散热片子上的，就是它的地7805，看到了吗？黑色的那个地方。然后呢，把我们的这个什么呢？把我们的这个示波器呢和电脑连上，连也比较好连，直接呢有个 USB 线的插上就行了。然后呢，把我们的这头呢，大家看到这头了没有？插到我们这个电脑的 USB 上面就行了。电脑的 USB 上面。好了，插好之后呢，我给大家演示我们这个波形。好，插好之后呢，我给大家打开我们的示波器。稍微等，我看我这示波器在哪个位置啊？打开我的示波器。好了，我把空调打开。好了，此时空调打开了。大家看不到波形的时候呢，可以调节一下这个旋钮。大家可以看到吧，这就是过零检测点。你看过零检测的，这就是过零检测，和我们这个仿真器上呢做出来的过零检测呢，基本上呢是差不多的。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用仿真做出来这个过零检测点。大家可以看到呢，这个蓝色的了吗？这就是它的过零检测点，和我们实际的过零检测点呢，基本上是差不多吧？你看，当我们测到这个位置，也就是说我画的这个位置呢有过零检测点的时候呢，说明呢我们前面的这些呢都是正常的。如果此时呢空调报过零检测故障的话，你重点呢这把你的这个示波器呢掐到这个引脚上面，过零检测这个引脚上。如果说它没有的话呢，就是它们中间的这些限令元件呢开路了，你可以逐个的呢查一下。如果说这点也有的话呢，就是我们的芯片呢坏掉了，或者芯片里面的程序呢丢掉了。
你呢就需要呢更换有程序的这个芯片了。这个过程检测呢，在我们空调当中呢，作用呢还是比较大的。下面看一下我们这个风机驱动电路。当我们来了这个过程检测点，也就是说来了这个小点之后呢，一个高电平之后呢，我们就让我们这个风机呢输出驱动信号，来控制我们的风机呢进行转动。我们的风机是怎么转动的呢？它是用了这么一个双向可控硅。大家可以看到，它在这个位置呢，它是用了2路，其实呢用1路啊也是可以的。你看这个双向可控硅呢，它的导通原理呢也比较简单。你看它这边呢是一个发光二极管，你看我鼠标画的这个地方呢是一个发光二极管。当我们这个发光二极管进行发光之后呢，这里它这个6角8角呢，这个可控硅呢它就导通。它为啥？你看用双向可控硅呢，大家可以理解成呢，它里面呢是2个二极管呢靠着背儿接的。大家都知道二极管呢是单向导通，也就是说我们这个如果说你用单向可控硅的时候呢，我们那个负半轴呢它是没法通过的。大家都知道这个交流电呢有正有负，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红，我给大家看一下吧。你看这个红色的呢，就是我们的交流电，它有正有负。如果说你用单向的呢，它只能呢通正，它负的呢是通不过，所以说呢用个双向可控硅。当这个双向可控硅导通之后呢，我们看一下，我们分析一下我们的原理图。你看这地方呢是个火线，过来之后呢，经过不按时到这儿呢，到这儿，然后呢到这儿双向可控硅，然后呢到这儿，这个地方呢是接着我们的风机从3进从1出到0线。这样的话呢，我们这个风机呢有220的电，这个风机呢就会转动了，是吧？就这么简单。你看只有我们这个发光二极管进行发光，这个双向可控硅它就可以导通。它导通之后呢，我们的风机呢就能旋转起来。怎么让我们的发光二极管呢进行导通呢？大家看到这地方呢，它接了这么一个 PNP 的这么一个3极管。我们都知道这个 PNP 的3极管呢，你要想让它导通，这个地方呢是它的这个继电极，上面这个地方呢是它的上面呢必须呢你要想让这个3极管呢进行导通，也就是说这上面呢要，我给大家写个吧，1、2，要想让这个3极管呢进行导通，也就是说1的电压呢必须呢比2的电压呢要高多少呢？高0.7伏的话呢，这个3极管呢就导通了，因为呢它是一个 PNP 型的3极管。也就是说呢，我们这个简单的给大家说嘛，也就是说呢，我们这个要使我们这个风机呢进行转动，必须呢得让我们这个3极管呢进行导通。要是我们这个3极管进行导通呢，它这个积极呢，也就是说这一点呢，你必须呢是接低电平。大家说是不是啊？你只有这边是低了，我说的低电平呢就是0伏，说的高电平呢就是5伏。也就是说呢，它的积极是低电平，这地方呢它是，你看这地方呢过来之后呢，它是高电平的话呢，我们这个3极管呢才能导通。当我们接到这个过程检测信号之后呢，我们这个风机的这个驱动引脚呢就输出低电平，输出低电平之后呢，我们的风机呢就可以呢转动起来了。大家可以看到，因为我们这个，你看这是它的一个驱动周期，也就是说呢，在这一个驱动周期当中呢，要是我们这个风机呢转得快的话呢，我们这地方呢这个点呢输出的这个低电平呢时间呢就要长。假如说呢我们一个周期是10毫秒的话，当然呢它不是10毫秒，它是0点几毫秒，100赫兹的话应该是0.1毫秒吧。我为了给大家举例子嘛，比如说我们一个控制周期呢
是10个毫秒。也就是说呢，当我们要让它转得快的话呢，让低电瓶呢时间呢让它持续的时间长，高电瓶呢持续的时间短，这样的话呢它就会转得快。如果说让它转得慢的话呢，我们的高电瓶呢持续的时间呢叫它多一点，低电瓶让它持续的时间让它少一点，这样的话呢这个可温硅导通的时间呢它变短了，这样的话呢我们的风机呢就转得慢。也就是说呢，通过控制我们这个高低电瓶它的比例呢，就可以呢控制我们这个风机的转速。你比如说它低电瓶是8秒，高电瓶是2秒，这样的话肯定转的稍微快一点。如果说它这个低电瓶是2秒，高电瓶是8秒的话呢，这样的话肯定转的稍微慢点。我们的风机呢就是通过我们这个 CPU 这个引脚呢，风扇电机这个驱动引脚呢输出这个 PWM 这个信号呢，来控制我们这个风机呢转的快慢。大家能明白吗？它这个控制信号是个什么样子呢？我再给大家呢卡一下。其实呢，它输出的这个控制信号呢，就是这么一个 PWM 波，就是这么一个方波。我们用那个示波器呢，我给大家卡一下，大家稍微等。好了，我们看一下和我们讲的呢，是不是一样？我呢，给大家卡上了。大家看到了吧？这就是控制我们风机它的转速的这个 PWM 波。你看，当我们这个低电瓶小的时候，高电瓶多的时候呢，它是低风速。此时呢，我们这个风速呢是个低风速。我这里呢，咱们这个示波器的精度呢，不是很高。如果说这个示波器的精度要是高的话呢，你通过这个调它的风速呢，明显的呢可以看到它这个高低啊，它这个脉冲这个比例呢是不一样的。就是通过这种 PWM 波呢来控制我们这个风机啊，它这个转速。你看它的频率呢是100赫兹，为啥是100赫兹呢？因为它一个高一个低呢，就是一个周期。它这个周期呢，和我们这个过程检测的周期呢是一样的，所以说呢都是100赫兹。大家知道这个风机为啥转动了吗？就是由我们这个 CPU 呢控制这个 PWM 输出这个 PWM 脉冲，通过这个脉冲呢来控制这个双向可温硅它导通的时间，来控制我们这个风机啊它的转速的快慢。你像我们这个电路图，如果说让它快的话呢，我们这个让它的低电瓶呢叫它持续的时间让它长一点，这样的话呢它就转得快。如果说想让转得慢的话呢，让我们这个低电瓶持续的时间短一点，高电瓶持续的时间让它长一点。也就是说高电瓶的时候呢，这个三极管它是不导通的，它一不导通呢，这个光瓮呢是不发光，这样的话呢我们这个双向可温硅呢它就不导通，这样的话呢我们风机得电的时间呢它就变短了，这样的话呢我们的风机呢就转的呢就变慢了。好了，这是我们风机的这个驱动电路。当我们检修驱动电路的时候呢也比较简单。你首先呢测一下这一点呢，也就是这一点呢有没有 PWM 脉冲输出。如果说有的话呢就是后续电路呢有问题。如果说没有的话呢，你再测一下我们这个引脚，你看这个引脚，风机驱动这个引脚，如果说它
没有输出的话呢，我们的如果说过程检测没有问题的话呢，就是这个芯片坏了。如果说它没有输出的话呢，如果说过程检测有问题的话呢，你先把过程检测这一块修好它，修好之后它还没有输出的话呢，就是我们的芯片坏了，或者说我们的程序呢没有了。这一点呢，检测呢比较重要。另外的呢，坏的比较多的呢，就是我们这个双向可温规。你看这里面呢，它用了2路，你就是坏掉其中一路的话呢，我们的风机呢也是会转的，它起到了这么一个双保险。这个双向可温规的测量方法呢，和我们的二极管呢比较相似。你测量它的二角和三角呢，它正向呢是导通的，反向呢是无穷大的。你可以呢用腕表测一下，在这儿呢我就不给大家测了。判断这个双向可温规好坏的原因呢，最好呢你用这个代换法。在我们实际这个电路在我们实际这个空调检修当中呢，经常会碰到你这个风机呢一上电，我们的空调一上电，这个风机呢就转，就是说你没开机呢，这个风机就转。这个地方是哪地方损坏了呢？就是我们这个双向可温规呢，它击穿了。它击穿之后呢，它就不受我们这边的发光二极管的控制了。也就是说呢，它一上电呢，它就有电流呢从这流过了。这样的话呢，一上电呢，我们这个风机呢就得电。这样的话呢，它就转动。如果说你碰到这种情况的话呢，你首先呢用代换法呢，把我们这个双向可温规呢换掉就 OK 了，一般呢就能解决问题了。好了，这是我们的风机驱动电路。再看一下我们这个负反馈。负反馈它起到这个作用是啥作用呢？就是调节我们这个风速的。你比如说，我们规定的呢是高风速，打比方说我们的高风速呢，1分钟呢是1500转，中风速呢1分钟呢是1000转吧，低风速呢1分钟呢是500转。这些数据都保存到哪儿呢？大家都知道吧？就是保存到一方 PROM 当中去了。你看我们这个风机负反馈电路呢也比较简单，这个插头呢就是插我们这个负反馈引脚的。大家都知道这个 PC 电机呢有2个引线，一个呢是接这个地方的，接我们的220的电的，来让我们的风机呢进行转动的。另外一个小插头呢，它也有3根线是接这儿呢，来接我们这个风机的这个负反馈的。你看这地方呢给它一个5伏，这第2角呢是它的这个输出，第3角呢是接地。有的这个 PC 电机呢，它转一圈呢输出1个脉冲，有的呢它转一圈呢输出2个、3个，也有的输出6个、7个的。这个根据的风机呢不一样，它输出的那个脉冲呢也有不一样。有很多这个朋友问我，如果说不加5伏电的话呢，你量能不能量的这个风机这个负反馈有没有负反馈？其实呢我们呢是量不出来的。如果说不加5伏电的话呢，它内部的这个风机内部的这个电路呢它都不工作，所以说呢你的2角呢它不会输出脉冲的。最简单的办法呢，我们怎么能知道这个负反馈有没有脉冲输出呢？最好呢有个示波器，我们掐到这个，你看这不一个电阻吗？我们掐到电阻的哪一端都是可以的，看看它有没有这个负反馈的这么一个脉冲。如果说是我们的风机在运转的时候呢，它有负反馈的这个脉冲，说明呢我们这个风机是好的。如果说我们的风机呢它在运转没有负反馈这个脉冲，说明呢我们这个风机呢就坏掉了。一会儿呢我给大家看看它的波形。下面看一下它这个转速恒定它的原理是怎么控制的。你比如说现在我们这个空调呢设定在这个高风速上，我们假设的高风速呢是1500转，也就是说1分钟呢转1500转。我们呢 CPU 呢通过这个引脚，你看这个引脚呢就给我们这个脉冲呢进行计数，也就是说呢来一个脉冲它加1，来一个脉冲它加1，它统计一下这1分钟呢我们到底转了多少圈。如果说
我们这一分钟呢转了1400，和我们的1500呢还有一定的差距，说明转的慢了。这时候呢，我们就控制这个风机呢，你看让它低电平呢持续的时间呢多一点，让这个风机呢转得快一点。如果说我们检测回来这个脉冲的个数呢，1分钟呢超过了1600，说明呢转得快了。这样的话呢，我们让风机呢转得慢一点，就是说呢，让我们这个 PW 这个方波呢，让它高电平呢持续的时间高一点，低电平持续的时间叫做少一点。这样的话呢，我们这个风机呢，它得电的时间呢就短一点。这样的话呢，我们的风机的速度呢就转下来了。就是通过这个负反馈呢，来调节我们这个风机的这个转速的。如果说我们这个空调如果说要是没有负反馈的时候呢，我们这个风机呢它就使劲的转，它转一会儿呢，有的空调呢它就会报无负反馈，有的空调呢它不报，但是呢它的风速以最大的风速呢进行转。当大家碰到这种故障的时候呢，你重点检测一下我们的风机呢有没有这个负反馈。检测它的有没有负反馈的这个方法呢也比较简单，你只要有这个示波器呢就可以检测。首先呢，我们把这个示波器呢掐到这儿，看有没有这个波形。如果说这个地方有没有波形，如果说没有波形的话呢，你看一下我们这个风机呢接地正不正常，5伏的电源有没有。如果说这2个都有的话呢，就说明呢我们的风机呢坏掉了，需要呢换个风机就行了。我给大家卡一下这个负反馈的波形呢是个怎么个样子的。好了，我把那个示波器呢给大家卡上面了。卡上面之后呢，大家可以看到，这就是这个风机负反馈回来的这么个脉冲。大家可以看到有很多毛刺，这些呢都是干扰波形。大家可以看到，我掐的位置掐到哪儿了？就掐到了，打开原理图，就掐到了这个电阻的这个位置。这个位置，你看它有负反馈呢，说明呢我们的风机呢没有问题。如果说你掐到这地方呢没有负反馈，你首先呢检查一下我们这个风机给它送没送进去正5伏的电，它接地可不可靠。如果说都可靠的话呢，这点没有这个脉冲的话呢，就说明呢我们这个风机呢坏掉了。按照理论上来说吧，如果说你用万用表量的话呢，这地方呢应该有个波动电压。在我们实际的检修当中呢，这个电压呢是量不出来的。为啥呢？因为它的频率呢太快了，所以说呢我们这个波动电压呢量不出来。大家最好呢买个这个小示波器，可以很方便的呢检测风机的好坏。这一点如果有，这一点没有的话呢，就这个电阻开路了，是吧？如果说我们这个芯片13焦有这个负反馈的这个脉冲的话呢，它还报这个风机无负反馈，就是我们这个芯片挂掉了，或者内部的程序呢没有了。好了，可见我们这个风机驱动电路呢稍微来说呢还是有点复杂的。你看它还有要有过零检测，必须呢有了这个过零检测点之后呢，我们这个风机呢这个引脚呢才能输出这种 PWM 波来驱动我们这个双向可控微进行导通，进而呢来控制我们的风机呢进行转动。如果说没有这个过零检测信号的话呢，我们这个第15角呢这哥们儿呢他就傻了，他不知道啥时候呢输出这种 PWM 波，所以说呢我们这个风机呢永远转不起来。当你检修这个室内风机它不运转的时候呢，看它报不这个过零检测故障。如果说报过零检测故障的话呢，你最好呢先把这个过零检测这一块修好。修好了之后呢，自然而然的呢，我们这个引脚呢就会发出这个 PWM 波来控制这个双向可控微呢进行导通，进而呢来控制我们这个风机呢进行转动。当我们这个风机转出来之后呢，如果说它的
风速呢很大，以最大风速呼的进行转的话呢，一般呢就是我们这个风机呢没有负反馈了，我们这个芯片呢得不到负反馈信息，它就认为呢我们这个风速呢转得很慢，所以说呢它以最大的速度呢进行转。有的空调呢它转一会儿呢就报无负反馈，有的空调呢它不报，它老是那么转。大家知道这么个原因呢就行了。在我们平时检修这个变频的挂机的时候呢，还会碰到这么一个原因，还会碰到这么一个故障，就是什么故障呢？你比如说我们开制热，冬天开制热嘛，开制热之后呢，它不是有个防冷风保护嘛？也就是说我们这个蒸发器的温度呢，很小的时候呢，它不启动。但是呢，随着我们的外机工作一段时间之后呢，我们的蒸发器的这个温度上来之后呢，此时呢，我们的风机呢，是不是就应该运转了？但是呢，它不运转，过一会儿呢，它就会报风机无负反馈这个故障。这个故障是怎么造成的呢？这个故障的原因呢是这么造成的，一个呢是我们这个电容它的容值呢变小了。这样的话呢，我们这个风机呢稍微有点阻力呢，它都启动不起来。为啥我们夏天没有问题，一到冬天后有这种问题呢？就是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的风机呢一头呢是接的我们的 PE 电机，另一头呢是接了一个轴承。这个轴承呢里边抹有黄油，也就是说我们冬天的时候呢，这个油呢它就变色了，它启动起来呢非常困难。如果说我们这个电容它的容值小的话呢，它启动起来就比较困难，这是我们的风机呢都启动不起来。启动不起来呢，它自然而然的呢，它就没有负反馈信号了。所以说呢，它过一会儿呢，它就报风机无负反馈。大家碰到这种故障呢，第一呢，看一下这个上面接的这个电容变不变小。如果说没变小的话呢，你可以呢把那个主流风扇那头的那个轴承卸下来之后呢，告点黄油就 OK 了。好了，我们这个风机这个驱动电路呢，就给大家讲到这儿。大家如果说有不明白的话呢，可以晚上呢，我在线的时候呢，大家可以呢去问一下，好吧？好了，我们